小时候生活节奏慢，每天上学放学啊也没有人接送。那个时候的校门口小摊小贩云集，小摊上的东西啊也特别便宜，画片2毛钱一包，弹珠5分钱一个，水果棒冰1毛钱一根，奶油棒冰2毛钱一根，还有摊主老太自己做的糖只要1分钱一块，可是却非常的好吃，入口即化。我还记得有一天我花了9毛钱买了把水枪，印象中啊这可是我在小摊上买过的最贵的东西了。那个时候零花钱虽然少，但是从来没有觉得不够用，直到有一天过生日，具体是几岁忘了，总之呢我爸给我带来2本圣斗士星矢作为生日礼物。他完全不懂漫画，只是随手买了2本，内容甚至都是不连贯的。第一本是最早的时候几个青铜圣斗士跟在雅典娜后面打架的故事，第二本呢是雅典娜被人家射了一箭之后几个青铜圣斗士去黄金12宫的故事。就是这样2本内容都不关联的书，却让当时的我大开眼界。那个年代物质生活匮乏，就连小说都是少得可怜。我从很小就开始看金庸、梁羽生的小说，就连古代的七侠五义、三侠五义等等也都看了个遍。那些书对于当时只有几岁大的我来说还是太深奥了一点，看的时候呢需要很仔细的去读每一个字才能完全弄明白文中表达的意思。因此在第一次看到漫画之后，那一种震撼和兴奋啊溢于言表。漫画的每一页当中呢只有极少的文字，大多数的情节啊都是通过画面直接表现出来的。比如子龙在出招的时候他会大喊一声庐山升龙霸，至于这一招发出之后的效果嘛，看画面就知道了啦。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这种读物对于一个小孩子来说杀伤力有多大吧。再把那个2本圣斗士反反复复的看了1个星期之后，我就忍不住去书店买了好几本新的回来。那以后啊校门口的小摊对我失去了吸引力，每次只要凑够了钱我就会去买一本新的漫画。随后不久几个同学带我去了街机房，从此之后每个月打街机也要用掉很多钱。那个时候游戏币是1块钱3个，这个付出在如今看来简直跟不要钱似的，可是在当时啊对于只是个小孩子的我来说，既要买漫画又要打街机，立刻就捉襟见肘了，零花钱永远都是不够用的。于是呢我开始联络班上其他一些喜欢看漫画的男生，大家在买漫画的时候说好了每个人都买不同的，然后换着看。在一堆的同学当中，磊子跟我的关系最好，这个家伙一天到晚嬉皮笑脸调皮捣蛋，是班上最让老师头疼的几个人之一。可是呢他的家境却是相当的殷实，父母的收入都很高，因此磊子买东西的时候从来都是大手大脚。那个时候我买漫画都是1本1本的买，而磊子却是整卷整卷的买。在我的眼里啊，他就是当年同学当中的大土豪，是我最乐意交流的人物。磊子也挺喜欢跟我在一起玩的，因为我游戏玩得不错，在家里跟我双打任何一款游戏合作都很舒服。在街机房呢就更不要说了，无论是打名将、吞噬天地还是铁钩船长，只要我在的时候都可以带着他一路往前冲，而且绝对不会去抢加血道具，任何问题啊跟我都是好商量。这种情况下呢我俩成了非常好的朋友，经常互相串门。磊子家跟我家很近，可是他住的却是楼房，而我家那个时候还是平房，他住的那栋楼到现在还没有拆，看起来已经破烂不堪，可是当年他家里的装修环境都令我羡慕得不得了，幻想着自己什么时候也能够住进这样的房子就好了。磊子的妈和我妈呢本来就是认识的，所以每次我去玩的时候他家里人都是特别的热情，拿很多好吃的出来，弄得我都挺不好意思的。有一天学校下午放假，我吃过午饭就去磊子家里玩。那一天呢并不是星期天，他老妈下午要去上班，就在即将出门之前，磊子突然一边指着我一边大叫道，老妈给点钱，小孙说他中午没吃饱，等会儿要我陪他出去买点东西吃。磊子妈听了之后哦了一声，从包里翻出了50块钱放到磊子手上说道，你们想吃什么就去买，不过呢不要浪费，也不可以去街机房玩，多下来的钱啊晚上还是要上交的啊。磊子把钱往口袋里边一塞，大声说道，好，我知道了。等他老妈走远之后，这个家伙立刻把红白机一关，拉着我就出门直冲街机房，对着老板大叫道，换10块钱的币，然后胡乱地抓起一把放在我的手上，剩下的通通塞进自己的口袋里，一系列的动作熟练迅速，丝毫不拖泥带水。我正在想到底要先玩哪个游戏的时候，这个家伙呢却冲着我嘿嘿一笑说道，今天啊不打那些简单的游戏了，我们去打沉默战士，我们今天一定要打死刘德华。这句话换作别人估计都听不懂，可是我却一下子明白了。沉默战士呢是 Title 在90年代推出的一款街机动作游戏，跟卡普空的那些名作比起来，这款游戏无论是手感还是关卡的设计明显都差了一大截，人物的普通攻击都没有做好，三连击当中都有空隙。不过呢当年我们都是小孩子，哪里知道什么游戏做得好还是不好，只是单纯的觉得这个东西超级难打而已，一个币下去啊很快就没了，所以这个机台呢常年都是空荡荡的没人玩。而在游戏里边打过了第一关的 boss 之后，他的身体里边会飞出一个长翅膀
好的人，磊子管这个人叫刘德华。哦，给我一杯忘情水。说实话，我从来就没有觉得这个玩意儿跟刘德华哪有一丁点相像的，但是听他一直这么喊，时间一长，我也就接受了这么个奇怪的外号。大家都很想知道刘德华最终飞去了哪里，也很想看看最终击败他时候的样子，而此刻手上有了一堆的游戏币，正好可以不停的续关。因此对于磊子的这个提议啊，我立刻是举双手赞成了。我俩那个时候呢都只是小孩子，一边打一边笑着叫着，这些声音啊又吸引来了一堆的小孩站在后面围观。当年在街机房里边，最容易被人围观的只有两类人，那就是高手和土豪。高手用他的技术感动身后的观众，而土豪则能够通过不停的续关，让那些原本难得一见的游戏后期的关卡也呈现在眼前。我俩那天就扮演了土豪的角色，在一堆观众的注视下，把手中的币一个接一个不停的塞进机器里，那个感觉别提多痛快了。随着一路前进，最终也见到了刘德华，这个家伙果然很厉害呀。不过在我们无限续关的能力面前，他还是被顺利的干掉了。在游戏通关的那一刻，我俩同时抹了抹头上的汗，不约而同地说出了一个字，爽。与口中喊出的爽字相对的呢，是一股疲惫感涌了上来。原本准备疯狂地玩一下午的，可是在打通了沉默战士之后，身体却进入了保护状态。大家你看看我，我看看你，大眼瞪小眼，都没有继续去玩的意思。我说好累啊，要不然还是回家吧。磊子点点头，于是两个人就往外跑。可是就在刚走出街机房的那一刻，磊子忽然眼睛一亮，说道，哎，对呀，还有钱，走买漫画去。我们来到当时南通很有名的少儿书店，一整排的漫画映入眼帘，磊子大手一挥，老板，把乱码二分之一的第一卷和第二卷通通拿给我打包。那个时候乱码二分之一的每一本是2块多钱，一卷5本。我看到他这么的花钱如流水啊，甚至有种心惊胆战的感觉。这个家伙在我心目中的地位啊，已经从土豪上升到神豪了。磊子把一堆的漫画扔在我的手里，随后呢得意洋洋的出门。两个人沿着小巷子缓缓前进，有一搭没一搭的闲聊。在走到一所老年人公寓门口的时候，磊子拉住我，眼珠子咕噜噜一转，大笑着说道，等一下，我身上还有十几块钱不能带回去，不然我妈会叫我上缴。随后也不理我，径自往公寓里边跑。对于这个家附近的老年人公寓啊，我们都很熟悉，它里边的环境特别的好，走过几栋矮小的建筑之后，便可以来到河边，沿河岸都是草坪和碎石小路，七零八落的石桌子随意的摆在河边。公寓没有门卫和保安，大家都可以随意进出，因此下午放学后总是能够看到小孩子啊三三两两的在石桌子上做作业。那个时候的一切都很慢，没有汽车的鸣笛，也没有都市的喧闹，在河边的树荫下吹着凉风做做作业，还能和好朋友嬉戏打闹，对于附近的小孩来说啊，真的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所以我和磊子啊，平时也是这里的常客。不过那一天呢，河边倒是没有什么人，由于学校放假，也没有小孩子跑过来做作业。磊子沿着河边的小路一边走一边左顾右盼，最终在一处墙角边找到了一个半大不小的石头。磊子盯着石头看了一会儿，满意的点点头，然后拿出了两张草纸，把多下的钱和游戏币都包了起来，埋在石头下面的洞里。做完这一切后，这个家伙笑着说道，漫画呢我是不能带回去的，所以啊你先带走，就放到你家里了，明天开始每天带2本到学校里面来给我看看。第二天呢，我就带了2本乱码给磊子。那个家伙在学校里面快速的看了一遍之后，还是塞进了我的书包里。放学后呢，我们俩一起回家。在经过老年人公寓的时候，磊子想想说道，这个钱虽然今天不能用，但是我想挖出来看看。于是呢，我们俩又来到公寓后面的河岸边。可是呢，就在拿起石头的一刹那，我俩同时傻眼了，洞里的钱没了。磊子看向我，他嘴上什么话都没有说，可是意思非常明白，你拿了我的钱。问题是啊，钱真不是我拿的，我那个时候虽然只是个11、12岁的小屁孩，可是这么点底线还是有的。当时立刻脸涨得通红，百般辩解，可是磊子眼睛里边的不信两个字都快要溢出来了。不过呢，他也没有再多说什么，过了一会儿笑道，算了，反正也就十几块钱，可能昨天埋的时候被别人看见了吧，看来下次啊得找个更好的办法才行啊。随后我俩呢还是一如既往的在一起玩。磊子是一个大大咧咧又聪明的熊孩子，一直到小学毕业为止，他都没有再提这件事情，不知道是真的忘了还是不打算去提。我也至今不知道到底是谁把钱拿走了，只能猜测是在我们搬石头的时候被远处的某人刚巧看到。不过呢，那只是猜测而已，具体是怎么回事啊就不知道了。这件事情看似微不足道，可是对我的影响很大，
后来回想起来，我和磊子那天一系列的行动，实际上是一种团队协作，看似毫无问题的过程，最终的结局却令我尴尬万分。以至于经商以后，每当有人跟我提出合作建议的时候，那些面红耳赤、百口莫辩的情景还是会从脑海中浮现出来，对我形成了一种保护，拒绝了一堆各式各样的合作要求。这让我经商20多年一直四平八稳，没有出现过什么重大的意外，但同时呢，可能也失去了不少机会，始终没什么发展。所以我也不知道这样的保护啊到底是好是坏。2000几年的时候，我身边的一群朋友喊我一同出资想开一个游戏机店，被我断然拒绝之后，这几个家伙就自己把店开了起来，却在短短几个月之后就爆发了矛盾，并且随着矛盾的加深，最终昔日的好友反目成仇。关于这些故事啊，今后有时间我会慢慢说给大家听，还望朋友们能够顺手点个关注。另外老孙频道里面还有更多不同类型的视频哦。